一个门还有窗户都帮我设置守护天使，然后确保它的安全。Thank you for guiding my finances so that I can easily afford to pay my rent, mortgage or taxes. 谢谢你呢，指引我的财务呢，这样我才能够很轻松的付我的房租、我的房贷还有税。最近大家都要交税了，所以就是一个这个很好的提醒，好吗？其实已经在飘雨了，可是我想我还是淋一下好了，因为我们坐车好不容易来这里，我还是好，这样看到吗？拿一个牌压一下好了。好，我看大天使 Michael 我也再抽一下好了，好吧？看看他有什么可以提醒我，压一下。好，来看看天使们有什么讯息给我，所以大家会听到有一些环境音。好。